思偏好。疫情期间，大家生活拢受到影响，准会感觉紧张、烦恼，这拢是自然的反应。大部分的人拢会当慢慢适应。准你转去咧踮厝踮伊，或者是隔离，袂当出门甲朋友见面，感觉着孤单、较早的时阵，嘛会使透过电话或是影像来甲真正朋友联络。咱嘛会当主动关心身躯边的朋友，互相关怀甲问好，是度过疫情上好的避风塘。准紧张、较早的情绪已经影响。即使遇上疫情，萧蔷2021年照样推出新年历回馈粉丝，让人想起另一位大美人——台湾第一名模林志玲。国民姐夫阿 Kira 温柔帮爱妻拨刘海，两人情侣装白衬衫搭配牛仔裤，手牵手，脸贴脸，让人大呼幸福就是这么简单。大家好，我是志玲姐姐。2021年慈善年历预购开始喽！一个老公在旁甜蜜晒恩爱，而另一位秀瑜伽照，两大美人尬抢出年历，粉丝最开心。民视新闻综合报道。好，来看2014年在全台创下了近3亿票房的科幻片《星际效应》，在今年10月的时候重返大荧幕。剧情描述人类面临灭亡危机，到宇宙一个以黑洞为中心的银河系来寻找可居住的星球。It's an Indian surveillance drone. Solar cells power an entire farm.